地狱不空，誓不成佛。众生度尽，方正菩提。
十分波作
在生死忘却一向大众无差别大众中无色身中无大众一波离大众而有色可得心中无才华才华中无心然波离于心有才华可得彼心恒不住无量难思议世间一切色各个不相知譬如空花是不难知之心而有心故化诸法心如是心如空花是能化诸世间不允许众生无法而不造如心佛意而如佛众生然因此佛于心即心皆无尽若人知心心不造诸世间世人则见佛了佛真是心心不住一生生亦不住心而难作佛是自在未曾有若人欲了此三世一切佛因果法界心一切为心造持受本然尽心地无尽佛藏大慈尊南方世界永祥云祥雨花雨即花雨暴雨暴雨无数种微香微瑞变庄严天然文法是何因佛言地藏菩萨之三世如来同赞叹十方菩萨共皈依我今所知善因缘真样地藏真功德此因即三世救众生手中金锡真开地狱之门掌上明珠光射大千世界智慧引力吉祥云中为言佛地故众生作大证明功德主大悲大愿大圣大慈本尊地藏菩萨摩诃萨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地藏菩萨本愿经卷上高律天宫神通遍地一如是我闻一是佛在道立天为母说法二是十方无量世界不可说不可说一切诸佛及大菩萨摩诃萨皆来齐会赞叹释迦牟尼佛能于无作二世间不可思议大智慧神通之力调伏刚强众生之苦要发各千世者闻讯世尊世世如来含笑放百千万亿大光明云所谓大圆满光明云大慈悲光明云大智慧光明云大般若光明云大三昧光明云大吉祥光明云大福德光明云大功德光明云大皈依光明云大赞叹光明云方如是等不可说光明云已有诸种